最近我的耳朵开始痒了，我已经好久好久没有回家。听说池里的鱼儿长大，窗边的盆栽陆续开花，门前老树呼唤我快来乘凉吧。这次我真的好久没回家了，思乡的情节旧的就那么大，守住情深的兄弟姐妹何时能再聚共同玩耍，无时无刻不牵挂是爸爸妈妈。我很自豪生在我家，虽然家里没人家的大，日子艰苦对我没差，家人一起啥都不怕，生于中华长于中华，四维八德心中生扎，不必富贵无需荣华，只想好好守着爸爸妈妈。最近我的耳朵开始痒了，